单元6，听，那是什么声音？我请小鸡吃白米。我请小鸡吃白米。我请小猫吃鱼。我请小猫吃鱼。我请小牛吃草。我请小牛吃草。1. 小鸡叽叽叫。小鸡叽叽叫。2. 小狗汪汪叫。小狗汪汪叫。3. 小牛哞哞叫。小牛哞哞叫。4. 小猫咪咪叫。小猫咪咪叫。1. 小鸡叽叽叫。2. 小狗汪汪叫。3. 小牛哞哞叫。4. 小猫咪咪叫。小牛喜欢吃青草。小牛喜欢吃青草。小牛喜欢吃青草。谢谢大家。